小妹啊，没事吧？快过来！哎呀，你瞧你怎么来？这摔了没有？没摔着。你这干啥去是啊？我刚刚一路都赶了，所以才收起来。哎呀，我这大孙子，你现在咋这么懂事的呢？不用你收了，以后你别干这活了啊！听没有？嗯。行了，咱收了就走啊！来吧，拽过来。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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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拿回来，别跟你收啊！好了，这都干了。哎，就这个啊！好了，以后啊，你可别这么干这活了，这不行啊！ 你万一把你拽着呢？听没有？听爷话，我是好大孙子。哎呦，来这个，嘿，哎，看爷接手也挺准。嗯，哎呀，但不起事儿了啊，再加点劲儿。来，嘿，没事，小妹，别哭啊，是爷爷自己威胁住，不怪你啊。爷爷，我错了。我长大了，帮你干活。小飞啊，不哭了，不哭了。小飞啊，都怪爷爷啊，是爷爷没接住，不怪你啊。小飞啊，快点啊，好了，大孙子。哎，你们家人下来了。这女儿嘛，是不是像飞一样？是不是像飞一样？